这两天呢，在睡觉的时候啊，突然会发生咳嗽。咳嗽的时候啊，就会在梦里啊出现一个小瓶子，就像以前的那个青霉素瓶子这么大的一个东西，一个白色粉末的东西，就会在那边飘忽忽的啊。我就没当回事。现在呢，反复出现有这么一个东西，我看看它是什么一个东西啊？那是什么一个东西啊？现在医学他们都是叫以毒攻毒啊，以毒攻毒啊，以毒攻毒。现在人体啊加了越来越多的毒了，给人体加了越来越多的毒了啊，给人体加了越来越多的毒了啊，给人体加了越来越多的毒了啊，所以呢，好多人的症状呢，都是人为搞出来的，人为搞出来的，很多症状都是药物引起的，打的药物引起的，打的药物引起的，像我这样不用药物的，他们也试图靠近，试图靠近，试图靠近，现在这个时候应该把它挡掉啊，不要让它过来，那种东西远离我这边远离我这边，想通过这个药物啊，通过汽油粉末啊，能把疾病处理好，那是不可能的啊。好多病是外力物体啊，所以不要给他们忽悠了啊，不要给他们忽悠了啊。所以梦中里再出现那种瓶子啊，远离它啊，不要它过来了啊，不要它过来了啊，那是没用的东西啊，这是干扰因素好，知道了知道了知道了再见再见。